哎呀，我刚睡醒，还行吧，睡得不错吧，1个小时吧，睡了多久？睡了1个小时。我一醒来看你妈给我发了个照片，发一大堆，还给我发了很多照片，是要干嘛呢 ？Sending power, see power. See power Indonesia. Ya, saya baru bangun, tidak usah beli. 你们不是打球去了吗？你们打球去了，他就去逛商场去了，然后他就给我拍了好多照片。他在逛书店嘛，他问我这个书要不要买，我说不买，我就是买盗版的，我们便宜呀、我很少买的原版的，对不对？你妈说我这个人真是没法弄，爱书但是又舍不得花钱。我说我们中国人就是这样的。西康，操！就像西康那个。这个烟不怎么样，便宜，差一点，容易熄灭。我说看书主要是看内容啊，你贵个7、8倍，对不对啊？我也不是存这个书去，而且这个书的关于印尼的这个东西是吧？那是我人在这个地方，你们小时候在这儿，你看我研究一下就行了。我又不留着它干嘛？存着干嘛？我不要存了。对不对？这是我的想法是这样。好几百块钱啊，人民币要贵的要人民币30-40块钱，30-40块钱人民币我买一本书，你说这是太奢侈了。我小的时候才几毛钱，对不对？几毛钱一本书。我也不是老高，操，钱多，是吧？你看那个谁，西康，办签证4个人的泰币，1个人2万块钱，他都不愿意交，他都怕被拒签，钱就要白费了，还要去泰国。这个真是过分，我觉得他这个真是过分。你又想出国，你这个签证你100%通过，那这种事情哪有啊？所以就说他是什么样的想法，他就人在什么地儿，对不对啊？他人在那就在这待着，你看，那你妈说这个签证这个钱他妈你不要花多少钱，我这大老师对我对于别人来说都是小钱的是吧？几千块钱1年，我在这待着得花不少钱，哎。所以这个人穷啊，是很头疼的事情。你看这个谁，这个是老高，他这个从小应该就是条件还是宽裕的啊，他不急不慢的，他不急，你看他，我发现他这个讲话各方面啊，不像西康那样，整天就是算这个钱什么的啊，他这个思维投资啊，说是。他又不怎么投资的，他是什么都保险，他是有钱的，所以他一般想的怎么就保险就行了啊。好像他有什么以前说什么鞋子，说这个鞋子比较贵啊什么的啊，说他也穿一些便宜的鞋子，这个是很正常的。你有钱不一定乱花，但是他并不缺钱啊，我看他不缺钱。到日本就上班了，对不对？他也没有什么勤工俭学过什么的啊，没有什么。
也没有什么艰苦，那人呢，底子好，底子好，你像你一样的，底子太好了，还打高尔夫呢，现在去打高尔夫球去了，对不对？我看那个书100多年前，100年左右吧。你看印尼那时候多少个高尔夫球场，知道吗？36个。那是河南人、欧洲人的享受啊，当地人哪有玩高尔夫球的？没有的。你看你现在的体水平就不错了，是吧？能玩高尔夫球了，我他妈是什么不会搞这东西，是吧？你让我起来赶快上来看看书，看看书，我每天一章啊，还没搞完呢，对不对？就是我们的勤俭好学，但是呢，挣不了什么大钱，但是我们也不要什么钱。说实在，我用了每天钱也没什么用钱，就是买点什么红豆冰，弄2个粽子吃一下，弄1个粽子吃一下，或者一杯咖啡，一个裸饺面包，人民币30块钱我每天的花费人民币，你看零食就30块钱人民币啊，然后你弄点蔬菜，那早上弄点牛奶是吧？弄点面包，你这能用几个钱呢？天天，这盐还是最便宜的，人民币10块钱都不到。我这一天他妈抽个3、4根这花多少钱？我就觉得每个人的乐趣不一样。老高就喜欢搞故事，他觉得他可能觉得个老婆挺爱他老婆的，他好像也没什么夜生活什么的。我觉得他也是有点女性化的，应该是。我在刚睡觉前再看了一会儿西康，洗澡的时候看了一会儿西康，他还在为他那个签证签证费到泰国的签证费还纠结呢。他也是够呛。所以你看不同的人，那些赚的钱多的是吧？他这个粉丝量大的，他就不会讲这个钱的，是吧？他就尽量，而且你看他回答问题的时候，他还有一个问题，他还有一个特点，他不谈政治。他尽量避免任何政治，不管人家怎么套他的话，你说问答有很多问答呢，报告对中国什么的啊，他稳对吧？他怕得罪，虽然他讲的这些事，中国还禁他，不让他对吧？不让他挣钱，但他没有任何抱怨，他挣他这个，你不让我在这边挣，我就在另外挣，但是我也不反对你，这个态度是对的，这个态度很实务，真的很精明的人啊，很精明的人。傻乎乎的人家在这反对，天天反对这个反对那个是吧？搞透了你就不用反对他，是吧？你挣你的钱呗，对吧？你过你的生活就完了，对不对？而且他还好像还是中国护照呢，是吧？所以挣钱是很重要的，是吧？他不能挣钱的人就整天他就利用反对什么来赚钱，他并不直接的去想办法去，因为他本领不够才能不够，他就靠这个政治观点，我不是说嘛，就是这个人呢，有的时候太聪明了，他就不生孩子是吧？我说的是什么？我说的基本上是中国人中国文化是这样的，我见到很多的。但是西方人是不一样，因为对不对？西方人我们就另外一个系统，所以你在我们在摸索一些规律的时候，有一些规律是适合于两方的，有的是适合于中国人的，是吧？你看我们中国人就是吃第一的，吃有食为先，怎么样？还有保命，我们中国人是怕死的，怕死，都是求稳求安全，中国人就讲
都是这路子，都是这路子啊。西方人，你看那个伊隆马斯克，你看他小的时候，你看他这个胆子多大，他父母你看啊多大，就完全不，因为他不是一个类的人，这完全就所以说一种人种啊或者一种文化，它适用的东西你不能把它套到另外一个，但是你呢两个都要知道啊，都要知道，包括印尼的啊这都要知道。特别是本国的你要知道，然后呢，欧美的是一个体系的，欧美跟日本是相似的，对不对？然后中国这是一套体系，对不对？也是一套体系，这几大块你都应该知道啊。但是你就做什么事儿呢？你在做任何决定的时候呢，选择对象、选择工作的时候，这都是要考虑的啊。你跟不同的人在一起，想法不一样。不同的为什么？所以我今天早上我问弟弟啊，我说你去下棋，你不是现在天天下国际象棋吗？他们学校你们上下棋，上国际象棋完了之后才去打高尔夫球去，对吧？这都是我推荐你们的，这是我推荐你们。我说那你你的中国象棋跟国际象棋有什么区别吗？他就开始想了，他会下这两个棋，他就要棋。他说你看国际象棋有个皇后啊，你是中国没有啊？但是对不对？而且他说国际象棋这个象很厉害啊，象可以到处走啊，但是这个不行啊，他就比较了，我就觉得这很好的，就是你会了两种象棋、两种棋之后，你就会比较它什么地方各有特长，因为你中国象棋学得晚，他就觉得有点难。我说你这个学完之后，你再学了日本的围棋，你再学怎么布局啊？这个很有意思的。我上大学才学，我上大学就跟那些同学学的。我在上高中的时候，爷爷不让我学这些东西，爷爷不让我看历史书，也不让我看文学书，就是让我考高考有关的书。所以搞得我知识特贫乏了，是吧？所以我现在看的书都是我后来的出来的时候，我大学毕业了，我到了南洋了，对吧？做生意了，有的闲的时间多，自己瞎看。以前我都不知道，没有文盲，就历史上是文盲，这导致了我做了一系列的错误决定，搞不清楚啊，这傻子啊！你看那个谁，那小老高，他象比我们好啊，是吧？他象好啊，你看他说话，他一点不天真，但是他历史上知识可能不一定多强的，这倒不一定说，但是他一点都不天真，是他的基础好。我们现在快60了，我才搞清楚好多事情，但是你很运气了，对不对？就是我现在跟你俩聊的这些事情，那爷爷根本就没有跟我不知道，他没教我呀，是吧？他没给我提示。而且往往爷爷跟我说的都是错的，都是相反的教我。他跟我相反的早指导我，因为他没文化呀。他按照他的想法，我比爷爷要强一点啊。而且我的挫折的多了，跟你一聊对吧？你一听，哎呦，就不会走我这个弯路啊，不会走弯路。所以我就注重在一个地方，我首先学它的历史，对不对？我以前中国都搞不清楚，对不对？搞不清楚。要学我们党的历史，所以一旦你相信了什么事情错了，你相信的人错了，你相信的这个书错了以后，完了，这不就完了？这一辈子就过去了，你来不及了啊！人生的几个决定，读什么学校，你选择在哪里分配去哪儿的时候，我们可以选择你是留北京还是回南京，是吧？然后你找什么老婆，这几个重要的事我们全错。我现在回头看都是全错，根本搞不清楚，因为爷爷奶奶从来不会教，他也不知道，他自己也没这个经历，所以就是瞎蒙。我们那个时候就是像我回头想想就是瞎蒙，这个事是那个事就是瞎事，对吧？搞不清楚。但是现在你这种事我清楚了，对不对？你看你妈就清楚了吧？那就是因为我吃了亏了，我吃了亏的，我也跟她就知道了，他就不会吃亏了。
好了，不用说，这也有15分钟了，这不能说太多，我们人老了，没办法。